你是不是也有这样的困扰呢？总觉得喉咙里黏糊糊的，时不时的呢要清嗓子，咳不完的痰。有的人呢数年被痰多纠缠，却觉得能咳出来就没事儿，顶多是上火、咽喉炎，压根儿没有当回事儿。但是真的就是这么简单吗？痰多到底是呼吸道的小插曲，还是身体在悄悄提醒你内部呢出了问题？其实痰从来都不是无害的分泌物，它的多少、颜色、质地都是反映身体状况的晴雨表。尤其是长期痰多，背后可能藏着急性炎症、慢性疾病，甚至是全身代谢和免疫的异常，千万别再硬扛了。首先呢，咱们得先搞懂正常的痰呢是什么样的，痰多又意味着什么。首先呢，得明确，健康人呢也会有痰，它是呼吸道黏膜分泌的粘液，量呢特别少、透明、稀薄。平时我们几乎感觉不到，它的作用呢就像呼吸道的清洁工，能粘住吸入的灰尘、细菌、过敏原这些不速之客，再通过咳嗽排出去，保护肺部和气道呢不被侵害。但是如果痰的分泌量突然增多，或者是颜色变了，比如说变黄、变绿、带血丝、质地变稠、黏黏的咳不净，甚至是结块，就说明呼吸道黏膜呢受到了持续刺激，正在超负荷工作。这背后的核心原因呢是呼吸道呢处于炎症状态，黏膜呢充血水肿，才会分泌大量粘液呢来对抗刺激。简单来说痰多等于呼吸道在报警，提示体内呢可能存在疾病，而且炎症呢已经影响到了气道的正常功能。痰多背后可能藏着这些疾病，别大意。一、直性支气管炎，最常见的痰多元凶，这是导致痰多最普遍的原因，大多呢由感冒、病毒感染引发，也可能是细菌感染导致。气道黏膜突然发炎、充血，分泌物呢会暴增，形成粘稠的痰，有时候呢还会带黄色或绿色。那么这说明呢炎症正在活跃期，身体在对抗病原体。那么身体呢就会通过咳嗽呢把这些痰呢排出去，避免气道呢被堵塞。这其实是身体的自我保护机制。但是很多人觉得这是小感冒，扛扛就好，却不知道如果拖着不治，或者是炎症反复发作，直性支气管炎呢就会转成慢性的，长期刺激气道，慢慢损伤肺功能。这也是为什么有人年轻时不重视咳痰，年纪大了呢容易出现胸闷、气短，稍微活动呢就喘的原因。二、肺炎比想象中危险的痰多信号。肺炎呢可不是简单的咳嗽带痰，它是肺泡呢被感染发炎后引发的疾病。肺泡里呢会充满炎症渗出液，这些液体和病原体、炎症细胞呢混合在一起，就形成了带有脓性的痰，颜色呢多是黄浓色、黄绿色，有时呢还会带血丝。那么除了痰多呢，肺炎还会伴随高烧，通常38.5摄氏度以上，胸痛、深呼吸或咳嗽时加重，呼吸急促，甚至感觉喘不上气。这里的痰呢其实是感染严重程度的指示器，浓痰越多，颜色越深，说明感染范围越广，炎症越严重。如果痰多呢还跟着高烧、呼吸困难，千万别当普通感冒，得赶紧就医，不然可能快速恶化，影响肺部功能。三、慢性阻塞性肺疾病，慢阻肺不可逆的长期警报。慢阻肺是长期积累的沉默病，很多患者早期没有明显的症状，等到发现时呢，肺功能已经受损，而痰多呢就是它最典型的症状之一。长期吸烟、接触粉尘、反复呼吸道感染都会损伤气道，导致气道清理分泌物的纤毛功能下降，就像呼吸道的清洁工罢工了，痰呢排不出去，只能越积越多。这类人大多早上起来痰多、咳嗽厉害，就是因为夜间气道活动变慢，分泌物呢全堆在里面了。更危险的是痰多呢会堵塞气道，导致呼吸不畅，甚至有窒息的风险。而且慢阻肺呢是不可逆的，一旦确诊只能通过治疗呢延缓进展，没法根治。这里的痰多不只是简单的症状，更是病情呢在不断加重的信号。四、哮喘容易被忽视的痰多诱因。很多人以为哮喘呢只有喘息、胸闷，其实不少哮喘患者，尤其是儿童或老年患者，会表现为痰多。哮喘发作时呢，气道会变得异常敏感，受到一点刺激呢就会收缩，同时分泌物呢急剧增加，而且痰呢特别粘稠，很难咳出来。那么这些粘痰呢会进一步堵塞气道，让喘息、呼吸呢更加困难，形成痰多、气道堵、更喘、痰更多的恶性循环。夜间痰多呢还会让人反复咳醒，严重时需要紧急使用支气管扩张剂才能缓解。如果长期痰多伴随喘息、胸闷，可能是哮喘呢没有控制好，气道炎症一直在作祟，得及时治疗，调整方案。那么五、过敏性鼻炎，病根呢不在肺而在鼻子。
看似和呼吸道无关的过敏性鼻炎，其实是痰多的隐形凶手。鼻腔和咽喉呢是相通的，鼻炎发作时鼻腔会分泌大量清水状或粘稠的鼻涕。那么这些鼻涕呢不会全部流出来，而是顺着鼻腔后部呢悄悄流到咽部，这就是后鼻滴漏。那么这些分泌物呢一直刺激咽喉和气道，就会让人总觉得有痰咳不尽，不停清嗓子，还可能引发刺激性咳嗽。很多人误以为是咽喉炎、支气管炎，反复吃止咳药、消炎药都没有用。其实根源呢在鼻子。如果不处理鼻炎呢，炎症呢还可能往下蔓延，诱发或加重哮喘，让痰多的问题呢更难解决。别只盯着呼吸道，痰多呢还反映全身问题。很多人觉得痰多只是呼吸道的局部问题，但其实它还和全身的免疫、代谢、生活习惯呢息息相关，背后藏着更隐蔽的健康风险。一、免疫系统过度活跃，全身慢性炎症的信号。痰里不只是有粘液，还藏着大量炎症细胞、免疫因子。那么这些呢都是免疫系统和病原体战斗后产生的产物。如果长期痰多就说明免疫系统呢一直在高强度工作，身体呢处于慢性炎症状态。那么这种慢性炎症呢不只是会损伤呼吸道，还可能影响全身，增加心血管疾病，比如高血压、动脉硬化、代谢紊乱，比如血糖异常、肥胖的风险。也就是说痰多可能是全身慢性炎症的冰山一角，提醒你该关注整体健康了。二、呼吸道菌群失衡，痰会变成细菌温床。正常情况下呢，气道里有稳定的有益菌群，它们能抵御外来细菌、病毒的入侵，维持气道的健康。但是痰多的时候呢，粘稠的粘液呢会让有害细菌更容易附着繁殖，反过来呢加重炎症。这个时候的痰呢不只是炎症的结果，还会变成新的致病因素。那么这就是为什么有人痰多久了呢就会反复感冒、呼吸道感染。那么就是因为呢气道菌群乱了，抵抗力下降，陷入痰多感染更痰多的恶性循环，很难彻底摆脱。三、影响睡眠和免疫力，恶性循环的开始。痰多最直接的影响呢就是睡眠，夜间平躺时，痰呢会堆积在气道和咽喉处，反复刺激咳嗽，把人从深度睡眠中惊醒，导致睡眠碎片化，质量差，甚至出现失眠。而长期缺乏高质量睡眠呢，又会进一步削弱免疫力，免疫力下降呢，炎症就会更难恢复，痰呢也会更多。那么这个循环呢一旦形成，不只是呼吸道不舒服，还会让人白天没有精神，注意力不集中，情绪烦躁，甚至影响代谢和内分泌，让身体陷入越累越虚，越虚就越容易生病的状态。四、和生活习惯相关，饮食、吸烟都在催生痰。很多人没有意识到生活习惯对痰多的影响特别大。吸烟包括二手烟、三手烟，烟草烟雾会直接刺激气道黏膜，导致黏膜充血水肿，分泌物增多，是痰多慢性呼吸道疾病的主要诱因。高糖高脂饮食、奶茶、蛋糕、油炸食品、肥肉这些食物会促进全身炎症反应，刺激气道分泌更多粘液，让痰变得更粘稠。环境干燥，空气太干会损伤气道黏膜，导致黏膜分泌粘液来保湿，也会让痰变多变稠。辛辣刺激食物，辣椒、花椒、生蒜等会直接刺激咽喉和气道，加重炎症和痰多。那么虽然这些不是决定性因素，但会通过影响全身炎症水平，渐渐让痰变多或减少。从某种程度上说痰多也是生活习惯的一面镜子，提醒你该调整生活方式了。最后提醒，痰多别硬扛，找对根源才是关键。很多人对付痰多就是不停的咳嗽、清嗓子，或者是乱吃止咳药、清热解毒的偏方，但这都是治标不治本。止咳药可能会抑制咳嗽反射，让痰更难排出，反而堵塞气道。偏方只能暂时缓解喉咙不适，没法解决炎症刺激这个根源。那么真正的有效做法是这样的：一、先观察症状，及时就医。如果痰多伴随这些情况，别拖延，赶紧去医院呼吸内科就诊，查胸片或胸部 CT、血常规、肺功能等检查，明确病因。一、痰量多，持续超过2周不缓解；二、痰色异常，黄浓、黄绿带血丝；三、伴随高烧、胸痛、呼吸困难、体重下降；四、长期吸烟、接触粉尘，突然出现痰多加重。二、对症治疗，控制根源。如果是细菌感染，比如说肺炎、直性支气管炎，遵医嘱用抗生素；如果是病毒感染，以对症支持治疗为主，多喝水、休息。如果是哮喘、慢阻肺，需要长期规范用药，控制气道炎症。如果是过敏性鼻炎，先治疗鼻炎，缓解后鼻滴漏，痰多问题自然会改善。三、调整生活习惯，辅助恢复。一、多喝水，每天1500到2000毫升，可以适当喝些温蜂蜜水、柠檬水，帮助稀释痰液，方便咳出。二、饮食清淡，
多吃蔬菜、水果，少吃高糖、高脂、辛辣刺激食物。3. 戒烟戒酒，远离二手烟、粉尘、油烟等刺激物。4. 保持室内湿度在 50% 到 60%， 可以用加湿器。5. 适当锻炼，比如散步、太极拳，增强免疫力和肺功能。4. 别乱用药，尤其是抗生素，只有明确细菌感染时才能用。滥用抗生素呢，会破坏气道菌群，让问题更复杂。止咳药呢，要在医生指导下用，痰多的时候尽量不用强力止咳药。那么这个痰呢，从来都不是小毛病，它是身体的预警信号，既可能是急性炎症的提醒，也可能是慢性疾病的暗示，还反映了全身的免疫状态、代谢水平和生活习惯。忽视它呢，就是忽视身体在发出的求救信号，小问题呢拖成大麻烦，到时候再治疗呢就更难了。如果长期被痰多困扰，就别再硬扛了，及时就医呢，找到根源，才能从根本上解决问题，守住呼吸道和全身的健康。好了，那么今天的视频内容呢，就和大家分享到这儿了，希望大家呢都能身体健康，从这些内容里呢学到实用的健康小常识。本视频内容呢仅为科普参考，不能替代专业的医疗诊断、建议或是治疗。那么如有健康问题呢，请务必咨询你的医生或是专业医疗人员。我是安兰，咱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